车主反映车辆过颠簸路面，前面减震器会发出异响。经过我们的检查，发现是减震顶胶损坏导致。车主在其他地方检查说要更换减震器总成，大概价格在1000多。通过视频找到我们，检查发现是减震顶胶损坏发出的异响。我们检查减震器的阻尼是完好的，只需要更换顶胶就可以解决异响这个问题。如果你的车有像这种异响的问题，可以到店检查或者评论区留下车型年份，我来给你方案。